让我的情轻唤你的情，当我听到回音爱的深重，我需要爱，爱却姗姗地来，我需要爱，爱爱却远在天外，让我的梦化入你的梦，等到梦中，等到梦中相见，请你深暖。静茹，你看那两只鸽子，怎么了？左边那只是公的，右边那只是母的。你怎么知道？我倒觉得右边那只是公的，左边那只是母的。对不对？你看那公鸽子好神气啊。哎，你还看得出什么？公鸽子告诉母鸽子说，现在在喂他们吃饲料的小姐啊，是他看到新娘中最漂亮的一个。哎，还有呢？还有，哎，你看母鸽子不高兴了。哦，所以飞走了。嗯，我说呀，他是吃饱了。